我跟他认识1年多，我对他一见钟情，我很喜欢他，但是我看到了一些不想看到的事情，当时我很伤心很难过。过了有1个多月，他又来找我，然后又给他复合，我内心很纠结，我是真心喜欢他，但是这个事实让我始终忘不了。我现在对他又爱又恨，我不知道我现在是接受他还是不接受他。女生究竟做了一些什么样的事情，让男生觉得在内心深处都无法再接受她了呢？来，掌声请出这一对，掌声有请。男主人公小陈24岁，来自陕西，是一名销售；女主人公小王23岁，同样来自陕西，是一名网店店主。来，有请两位。两位愿意在今天这个现场公布箱子里的秘密吗？我愿意。怎么认识的？1年前我们在酒吧里面认识。酒吧里认识的？对，当时她心情不好，刚跟前男友分手，然后那天我正好也在酒吧里面玩，过去上卫生间的时候，她差点从椅子上面摔下来，我就扶了她一把。然后互相就留了个联系方式，聊了一会儿天。然后我跟她说，看她也喝多了，然后给她打了个出租车，然后让她自己回家。自从那开始，我们2个就每天的聊天。我对她也是那种一见钟情的，就追求她。没多长时间，她就做了我女朋友。幸福吗？刚开始确实是幸福，但是没过多久就不幸福了。发生了什么？那一天是在我家的时候，然后她上卫生间了，手机在桌子上面放着，突然间来了一条微信，内容是什么啊？我心情不好，你能不能出来陪我一下？我当时看了一下，是个男的。不就是一条短信吗？再说我当时也没有出去啊，至于这样吗？当时确实没有出去，那如果我那天不在那里，是不是就会出去了？除了这个之外，还有什么呀，小伙？还有一次，就是我跟他打电话约他高高兴兴的在餐厅里面吃饭。吃饭的时候，手机来了一个电话，他当时神情很慌张，跑出去接。然后我问他谁啊？他说是个骚扰电话。其实你现在一直都在骗我。一个大帅哥的微信，一个席间的莫名其妙的电话。对，这至少可以看出来，在这段关系当中，你很在乎他，对吧？对，女生的理解就是小心眼。我跟他认识1年多，交往有半年多。这半年之内，我都不知道他在哪里住。没送过他回家吗？他每次都是拒绝我，让我送他回家。我不是想要有个人的私人空间吗？这个可以理解啊，这个小心眼。不是我小心眼啊！我那天从她闺蜜那里打听到她在哪里住着，然后我高高兴兴的买着零食，买着菜，准备过去给她一个惊喜。谁知道的好，我过去了之后，进门一看，床上躺着一个男的。我当时不是跟你解释过了吗？他只是在我家暂住几天，而且你当时进来的时候，我正收拾东西，然后准备去我那个朋友那儿住。那为什么他不住宾馆，非要住在你家里呢？你能随随便便让一个男人住在你家里吗？你就这么不相信我？对，然后你做了什么，兄弟？我当时真的差点哭了，摔门就走了。走了之后，他给我打电话，说是不是我想象的那样，也没说多少，我直接把电话挂了。那时候不想理他了。然后呢？直到他托他朋友过来找我，跟我说最后我相信了他，但是我相信了他没过多少天，有一次我跟她闺蜜在一起吃饭，我从她闺蜜口里得知到，在她床上睡的那个男的是她的前男友。他没有在我床上睡，他只是在我家借住前，而且那几天我不在家，我在我朋友家住着。你最后你还跟我闺蜜到处说我跟个男的住在一块，你有没有想过我的感受？等于这件事情发生了之后，你原谅了他。对，然后他向我保证说是不跟前男友联系，好好的跟我在一起。没过多长时间，我打他电话约他出去玩，他跟我说闺蜜过生日，哪个闺蜜我都认识，我说你把我也带上吧，他就告诉我我们都是女孩过生日，不方便带你男孩去。我看他那么坚决想一个人去，我就让他一个人去了。谁知道的好，我重新约了我几个哥们去酒吧玩，到酒吧了，看见他跟他前男友坐在那里喝酒，可高兴了，聊得挺嗨的，喝得挺高兴的。我当时很生气，我过去问他了，我说怎么个回事？他就跟我说，她男朋友跟他前女友吵架了，心情不好，怎么的。就算跟前男友分手了，也可以做朋友，不是吗？不是你做朋友干嘛骗他？你说我跟前男友不是，他真的可小心眼了，因为我身边男性朋友挺多的嘛。然后自从跟他交往之后，我身边基本上就没有什么男性朋友了。我就算再小心眼，你给我说明白了，难道我还去会追究吗？就算你要去强奸你前男友的心情，你可以带着我去啊。毕竟男人之间什么话都可以说，我有可能调解比你调解都好呢。然后呢？你看到他们俩在那儿喝酒，你干嘛了，兄弟？
然后你哭没哭？我没哭，我就把他拉着走了。回去就把我给骂了一顿。今天为什么来？就为这事儿来了是吧？不是，今天就是因为之前我也觉得就是那些事儿做的有点过分了，也有一点那个误会啥的，然后我想就是跟他复合。啊，你们俩已经分手了？对，自从那件事发生了没过多长时间，他就给我提出了分手。他提出分手？对，当时我哭着，当时我真的哭了，然后哭着，那是第一次哭。分手的那一次是我第一次哭，然后我哭着求他别跟我分手。他分手的理由是什么？告诉你了吗？那时候没告诉我啊。最后我知道是因为他的前男友。因为那段时间就是他也不咋理我嘛，然后我感觉他好像对我就越来越冷淡了。然后刚好那段时间就是我前男友一直就跟我在一块儿，然后就天天陪我，然后也就是挺关心的。毕竟就是好那么长时间，也是我的初恋嘛，好那么长时间也是有感情的。然后最后就慢慢跟他在一块儿，但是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我觉得心里想的还是你，我觉得他不再是以前的他了，他还是跟他以前的前女友一块儿联系着了。对呀，你既然跟你前男朋友过，那你跟你前男朋友就好好过吧，你干嘛回来找我？因为我发现跟你在一块儿才是我想要的生活。我问你现在还爱我吗？说真心话，我现在还爱你，但是我不敢接受你，因为我怕了。那我保证以后再也不跟他联系了，而且他已经保证过以后不再跟我联系了。我们现在能好好的吗？不是，万一那男生又跟你联系了怎么办？我真的不想再跟他联系了，我觉得他也一直在骗我。我问个问题，他跟你前男友比，到底哪儿好？感觉不一样，因为前男朋友是在大学里面谈的，他毕竟陪了我3年，他是我毕业以后在酒吧认识的，所以说就是两个人完全不是一种感觉。跟他在一块的那段时间，我觉得真的也挺快乐的，但是我也挺不甘心的，因为当时我前男友跟我分手的时候，他也没跟我说清楚到底是因为什么，然后就那么莫名其妙的分手。所以其实你在跟他的恋爱过程当中，跟前男友一直在纠缠着，对吧？只是联系着，就是没有特别的那种。那他为什么会住到你那儿呢？因为当时他在西安，就是也没有几个朋友。就是你们俩保持着很紧密的联系呗。是，虽然没淡过，但是我跟他一直就是只是普通的那种联系。你在情感上，你跟你的前男友断了吗？断了。确实断了吗？断了。你的前男友如果再要跟你说我要跟你在一起，你还会出去吗？不会了。不再做朋友啦？朋友都不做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那段时间不跟他分手那段时间，然后我就跟他好了嘛，但是我发现他就是背着我，老是跟他那前女友还一直联系着。他把我当做备胎，他前男友把他也当做备胎，这就是备胎一个加备胎啊，都是备胎，我们两个现在都是备胎，备胎碰备胎啊。不是的，但是我我发现真的是跟你在一块儿，我觉得我才是最快乐的。我觉得不是你跟他在一块儿，至少你不是备胎，你知道吧？是的。好了，接下来应该怎么办？听听老师们的意见吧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脚踏两只船的日子肯定不好过。我真没有脚踏两只船，因为当时我只是……我没说你，我说脚踏两只船的日子肯定不好过。前男友旧情难忘，借酒浇愁，哎，出现了一个小帅哥，愿意温暖我受伤的心灵。但是温暖是温暖了，代替不了全部。你让我怎么帮你劝你的前男友呢？只要他闭上眼睛想，他爱的这个女人曾经为了前男友离开过他，然后现在要回来找他，他就过不去这个坎。唉，我说的对吗，兄弟？对。抹掉这些过去，前男友、前男友，最好都过去，重新开始。不要去给爱情制造那么多的困难，两个人相爱已经不容易了，碰到一个对的人真的是可遇而不可求的，一定要珍惜，保持爱情的这种纯粹跟美好吧，因为可能现实有的时候是很残酷的，那只有你们两个人在一起，心灵才是靠得最近的。那对于女孩来说，不要去欺骗，不要去伤她的心，不要去折磨她。那我觉得对于男孩来说，我觉得你还是爱女孩的，那不妨再给她一次机会吧。虽然他做的那件事情很伤人，但是男人嘛，胸怀大一点，包容一点。但是你们提前说好了，就是这样的事情，真的不要再发生了。徐总，女孩，我比较好奇，你的前男友怎么
怎么跟你分手的呢？当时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就突然跟我说分手，我就莫名其妙的，他跟你说分手了。所以我就不甘心，所以最后我就是跟他在一块儿，然后，但是我感觉完全不是那个样子了。你现在还不知道当时他为什么要跟你分手？对，我现在知道了，他在外面又找了个女孩。他出轨了呗？对。他花心？对。他可恨吗？可恨。你现在也挺可恨的。你的感情模式啊，跟你那个前男友是一模一样，借口都一样。你好好想想，他回来找你说的是什么呀？无外乎就是还是觉得你好呗，离不开你呗，对不对？是。跟你现在和你的前男友说的是不是一模一样？是。你用一种花心者的态度对待着痴心人。当然，在你前男友面前，你是那个痴心人。但是为什么一个出轨的人回来向你抛出了橄榄枝，你就欣然接受了呢？因为当时他跟我分手的时候，就是莫名其妙的嘛，我也是，就是挺不甘心的，所以就是才跟他再好的。你连续犯了2个错误，第一个，你根本就不知道自己为什么失恋；第二一个，你都不知道自己有没有从前一段感情当中走出来，你又跟他开始了一段盲目的恋情。你根本就不爱他，只不过他在那个错误的时间出现在了你面前，给了你安慰。你半年到1年，你居然不让这个你的男朋友去你家，或者知道你住在哪儿，你想隐瞒什么呀？你不心还在那边身上呢？真正的爱绝对不是站在自己的利益的角度，我这会儿需要你，我所谓的爱你，我不需要你了，对不起，再见。然后我又需要你了，对不起，我觉得还是你好，我离不开你。现在看到了吧？你轻信了一个不该相信的人，却抛弃了一个你应该相信的人。好好考虑考虑，自己真的是爱这个男孩，还是爱他给你的那份温暖？想好了再做决定吧。男孩，认清楚对方，也认清楚自己，有点心眼儿好吗？男生说，分手的那一天，哭着恳求你，你毅然决然地走。如果能够把当初的画面和现在的画面劈一半，左边和右边，再来看一看，你今天的道歉哪里有诚意？没有一声道歉，没有一声悔过，没有一滴眼泪，甚至没有一个歉意的表情，你哪里像道歉？走的时候那么决绝，那么无情，你说走就走，说回就回，说骗就骗。你还骂别人小心眼，骂别人小心眼就算了，还欺骗别人，欺骗了1次就算了，第2次又来。我知道这个傻小子今天还会选择你，他说他还爱你，他甚至面对你说再原谅我一次吧，他甚至都不敢拿眼睛看着你。我就不明白，他除了这个外表，他还有什么呢？值得你爱的呢？他对我父母也挺好的。他对你父母好。对。你们2人之间是爱情，还是他做你母亲的护工啊？爱情。就一个爱人能够给我最基础的就是忠诚。如果他不能给我忠诚，他对我父母再好，那都是谎言。只有他对我好，然后再对我父母好，这才是顺理成章，才想得通的。他是你女朋友，当然应该对你好吗？跟对你父母好有什么关系啊？我们到底是找护工，还是找女朋友，还是找老婆呀？所以说人家曲伟说的好吗？那认识了这么久，连家也不知道，方方面面的，其实我猜你知道，你自己不敢面对。我最后才知道。你早就知道他不正常的，放手吧，放了他也放了你自己，好好过嘛。你天涯何处无芳草嘛。我对女生没有什么别的好说的了，给自己有点骨气。一个女人自尊是最重要的，比漂亮更重要。就这样。我都不知道你为什么来。首先，我真的想跟你说声对不起。如果对不起能概括前面发生那么多的事的话，那就好了。所以我老在想，我们现在的年轻人究竟是怎么了？知道自己错了，就别再纠缠了，默默找一个地方反省一下，重新开始。我会觉得你有一件事情没有想清楚哎。就算他今天接受了你，在未来的生活里，他常提起这件事情，你怎么办？你会幸福吗？我你会幸福吗？
你能保证自己，能保证他吗？突然有一天他说：“哎，你过去就这样对我，是吧？你这个人是个什么样的人？什么样？你能幸福吗？我们能把以前的事儿都忘了好吗？你怎么忘啊？有些东西经历了是不会忘记的。那就没有挽回的余地吗？我问你，你怎么办？你做好准备了吗？做好了。他这么问你，你怎么办？只要你爱我。就他一辈子只要我他就拿这个事情来说你，你怎么办？你怎么面对？我觉得他要是爱我，他就不会拿这些事儿来刺激我。有一天他不够那么爱你了呢？我不愿意说其他的东西，我就希望你能务实的考虑一下。我的观点不是说你们合还是不合，我的观点是请你两位都考虑清楚未来是怎样的。当未来男生提起这件事情的时候，女生能不能承受？当未来有一天男生拿这个为借口再次伤害到女生的时候，女生能不能接受？好了，接下来时间留给你们自己，一起进入黄金60秒。对不起，之前的事儿我确实做的有点过分了，但是我真的想挽回你。今天上这个节目，我希望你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好吗？你以前做的那些对不起我的事、背叛我的事，我真的忘不了，我这辈子真的都忘不了。我现在我真的都不知道我是该信任你还是不该信任你。你不是答应过我，咱们今年过完年之后一起去三亚的吗？我们一起去好吗？我答应过你的事，我会做到的。但是你答应过我的事，你有一件做到的了吗？但是我保证以后我一定能做到，你说的每件事我都能做到，好吗？你相信我吧。我保证以后再也不这样了，行吗？让我们好好的在一起，好吗？来吧，兄弟，下面你还有一个机会，在3个帮助当中挑选一个，来帮你理理心绪，定定心神。来看一下我们提供给你的帮助。第一个帮助是现场观众，听听他们的意见和声音。第二种帮助类型是神秘的声音，也就是说可能跟你们这个事件相关的人或者其他的什么东西，会给你提供另外一种思路。第3个呢，就是请教我们的这个爱情导师，你来做一个选择。神秘声音吧。神秘声音，神秘声音究竟是什么呢？说句实话，我也不知道。我们一起来听一下。当初因为受不了可能外头的一些诱惑，男人嘛总难免犯点错误。我现在也知道自己错了，现在就是想回来。那分手之后，就是因为什么理由一直在去找这个女孩？因为我发现我跟别的女孩在一起之后都不是很合适，还是觉得跟她在一起是最合适的。而且她现在有男朋友这个事儿我知道，我觉得这个男孩配不上她。现在这个女孩要跟她男朋友复合，你是什么态度？我坚决不同意他们复合，因为她怎么能跟这样的男人复合呢？只有我才能给她幸福，我先要用尽一切的办法把她再追回来。而且毕竟我们俩这么多年了，我相信我们俩的感情还是有的。他都胡说八道的，他都跟我保证过不跟我联系了，我也不知道现在是个什么情况。但是我向你保证，我再也不会跟他联系了。不信你下去可以看我手机，他的电话、微信我都删了。人家都，你前男朋友都这样说了，你还有必要？行了，孩子，换箱子去吧啊！她前男友多大呀？就前男友，比我大1岁。来，请回吧，两位，请关门。不管人家做出了什么决定，我们也只能尊重，对不对？5、4、3、2、1，请开门。
去嘛。行了，不管了，刚才说过，不管怎么样都要祝福他们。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选择幸福，选择亚塞河来盼盼，盼盼到家，安居乐业。谢谢，谢谢你们俩，小盼盼啊，好可爱的啊！你说你们要去三亚是吧？对，他之前跟我说过要去那个一块陪我去三亚玩的。谁出钱呀？我出。真的？嗯。好，来，你站到这儿来。成功复合的情侣将获得由休闲旅游领导者途牛旅游网提供的500到3000元不等的旅游代金券，啊，看你的运气吧。来，开始，停。哈哈，姑娘运气多好啊！去吧，去吧，要不然你向她求婚得了。来，好了，接下来我们一起来见证一下这一对的浪漫时刻。如果你以后不再骗我，如果你以后对我说实话，我真的很愿意跟你在一起。我是真的很爱你，我希望你以后让我听到你的真心话，好吗？我也真的爱你，我以后一定会好好的跟你在一块儿，而且以后我保证身边的每一个男性朋友都让你知道，好吗？女生，刚才其实我用另一个角度提醒过你们，大概在这个现场求婚的，至少都会跪，而这个男人敢硬邦邦的站在那儿不下跪是为什么？未来的生活里面，其实这样的阴影还会伴随着你们。如果你们想幸福，希望你们好好调整。祝你们幸福，两位请回。最后要说的还是，愿他们能够走过这一段自己情感经历的大坑，最后通往自己幸福的塔。